大家好，欢迎来到中国向何处去？政党、国家与国际秩序的第12课。我们今天要讨论的是中国的司法制度。我们要讨论到中国共产党的司法传统，中国目前的刑事司法的构架，以及政法委它的角色、它的权利。另外呢，就是中国司法它不独立的现状，以及律师他的角色。另外呢，我们要讨论双重国家这样一个视角下，中国司法的状况。那么中国的法律制度是否适合用双重国家这样一个概念去分析？这实际上是我在北京大学的博士论文的一部分。我的博士论文是2002年写完的，讨论的就是中国共产党它的司法制度和司法话语的变迁，就是中国共产党它的司法传统、它的司法观念、意识形态。那么通过讨论它的话语官方话语、学者的话语和司法制度变迁的相互互动的关系。那么中国共产党我们知道它有一个非常强大的政法传统。我们如果考察中国历史上的这些文献的话，尤其是1921年之后或者1949年之后中国的这些共产党文件的话，那么用政法比用司法的频率要高得多。日常生活当中，一直到今天，在中央的很多文件、官方的文件、话语、讲话当中，也是用政法，用比用司法更多。那么我们经常会听到政法工作、政法机关、政法机构像政法委，还有我所任教的中国政法大学等等，中国有好几所主要的政法大学。那么这种政治超过法律、政治压过法律，或者说高于法律的状况，一直延续到今天，延续到现在。当然，在中国这样一个党国体制下，这样一个从毛泽东式的集权体制过来的这样一个体制下，政治它是压倒一切的。我们知道，毛泽东时代、文革时代的政治挂帅，就任何一切其他的工作，无论是经济还是文化还是社会等等，所有的东西都要服从于政治的要求。那么中国共产党它的政法工作，或者也可以说它的司法工作，有4个大的路线。那么一个是党的领导，第2个是群众路线，第3个是政法工作要为中心工作服务，第4个是公检法3机关密切协作。那么我从他的文献当中总结出来中国政法的4个传统，或者叫4大路线。当然也有一些其他的传统，但是从1949年之后，甚至从20年代、30年代之后，这个共产党它逐渐就是形成了这样的政法传统。这种路线，尤其是这种路线和中心工作以及公检法3机关密切合作，它是中国司法制度最有特色的东西，也是中国司法意识形态的主线。有些东西在80年代之后、90年代之后有所变化，有的呢有所进步，但是一直到今天，这些传统仍然对中国司法工作有着非常深刻的普遍的影响。那么第一个就是中国共产党对司法工作的领导，他一直强调的是，就是司法工作要服从中国共产党的领导。那么，在1940年代，在共产党夺取中国大陆的政权之前，实际上，国民党他也曾经有过这个司法党化，包括司法干部人员要用党员，
然后呢，用法律的时候要注意党义的使用等等。那么这也就是国民党它也受到这个苏联司法制度的影响，而共产党当然就变本加厉地实行司法党化。那么在1949年之后，尤其是1950年代中期之后，那么共产党的这个司法党化就达到了巅峰，有很多很多的文件、很多讲话强调的是司法机关要做共产党的驯服工具。比如说1960年的这一个浙江省高级法院副院长的讲话，他说，要让党的就是司法机关做党的驯服工具和无产阶级专政的思想进一步牢固树立起来。要不要做党的驯服工具，是无产阶级法律观点和资产阶级法律观点斗争的一个焦点。那么类似这样的讲话非常非常多。在一个教材里边也提到，就是1958年中国人民大学的一个教材，他说，党对人民司法机关的领导不是空洞的口号，而是具体体现在方针政策上、政治思想上、组织上以及业务上等各个方面对司法机关进行领导。那么这是不仅仅是一个理论上的整理，在实践当中也是这样操作的。它是从所有方面对司法机关进行指挥、垄断和领导。这是著名的马西五他所谈到的，就是要让法院要让司法机关做党的驯服工具，绝对无条件的服从党的领导。那么在这一次1957年的司法工作座谈会之后，就所有的案件都要由党委来过问，只要和党委的意见不一样的，都要在审理之后宣判之前，就是报请党委来审批。目前的宪法第126条，它的表述是：人民法院依照法律规定独立行使审判权，不受任何行政机关、社会团体和个人的干涉。那这个听起来还不错，但实际上这里边的行政机关、社会团体和个人，它是不包括共产党的，因为共产党它不是一个社会团体和行政机关。那么也就是说，当然宪法里边也有对共产党的领导权进行明确的规定，所以人民法院它的这个审判权，它是可以受到共产党的干涉的，至少在这个条文表述里边也是这样暗示的。那么一直到了1979年9月份的中央64号文件，对共产党直接审批案件的做法才有了纠正。那么当然也是文革结束之后中共要开始改革开放的政策。那么原来的那种砸烂公检法，原来那种共产党他直接审批案件的制度，不再适合形势的要求，所以他在这个64号文件当中就取消了党委审批案件的制度。这个从中国共产党它的法律制度的进步的角度来说，这是一个比较重要的文件，或者说是一个比较重要的开始。这也就是1979年开始的中国法律改革的一个步骤。一直到后来，我们知道中国有了越来越多的立法，然后开始恢复律师制度，恢复司法制度，各个方面，尤其是经济方面，越来越多的受到法律的约束。这是中国法律制度、司法制度的进步。当然，我们后面也会讨论到，在中国这样一个政治体制下，这种法律进步和司法进步是有它的限度的，有它的天花板的。那么政法委它的全称是中国共产党政法委员会。我们在讨论党国体制的时候也谈到，政法委它是共产党系统下面一个非常重要的部门。那么按照中国共产党政法工作条例2019年出台的，这当然就是一个比较新的条例，但是之前也有类似这样的规定。那么政法委它是主管
公检法和司法行政机构，也就是中央的司法部到下边的司法厅、司法局。那么同时呢，他也负责社会治安综合治理、维稳、反恐、反邪教等等。那么，他的职能还包括对政法单位进行督查、监督，还有这个政治安全工作以及政法舆情动态和舆论引导。在中国经常会听到公检法这样的称呼。那么警察权它是比检察院和法院的权力更大的，就是公安、检察院、法院啊，公检法公排在第一位。而且呢，在我们知道，在这样一个党国体制下，共产党它的权力要高于法院、检察院，要高于公安局、高于政府、高于所有一切的政府机构。那么在政法委里边的这种排名，它就基本上决定了这各个机构的关系。就像我们也讨论到，在全国在中央的这个层面，那你一个人大这个主任的排名和国务院的排名，还有等等各个部门这个党的各个部门的排名，那么它的这个基本上就决定了这个机构的权力大小。那么在地方上也是一样。那么在政法委里边，公安局长的排名往往要高于检察院的检察长和法院的院长。那么在2010年之前，实际上在绝大多数地方都是公安局长来兼任政法委书记。那么就明显的公安局长的权力啊，或者说公安局的权力又高于检察院、法院。那么检察院虽然名义上它有这个法律监督权，这对公安也有很多的制约，但是如果公安局长他兼任政法委书记的话，那么他就可以以政法委书记的名义，以这个党的名义来对检察院下命令，要求检察院、要求法院必须执行他的指示。在当然在18大前后，就是大多数的公安局长他不再兼任政法委书记，但是整个的就是公安权力、警察权力比检察院、法院权力更大的这种状况并没有改变，因为它是整个体制来决定的。还有呢，就是2013年最高法院它有一个关于建立健全防范刑事冤假错案工作机制的意见，它有一个规定，他说，除了涉及外交、国防等特殊领域外，政法委今后将不会介入个案。那么这个意见实际上并没有得到执行。那么在我的观察范围内，我们前面看到2019年的这个文件也提到了政法委他的角色、他的权利。那么在实际运行的时候，并不是只有外交和国防这些特殊案件，政法委才干涉。那么政法委他要干涉很多很多的重大的案件、有影响的案件，或者是政治性的案件。那么在这样一个政法工作条例当中，他仍然强调了党的绝对领导。比如说第6条，他提到坚持党的绝对领导，把党的领导贯彻到政法工作的各个方面。还有第7条，中央对政法工作实行绝对领导，决定政法工作的大政方针等等。那么这些表述在习近平上台之前的10年、20年里边，其实并不是太强调的。也就是说，中国司法制度、政法制度，它有了一些有限的进步。但是到习近平上台之后，随着他对整个权力的集中，随着中国整个共产党他所面临的形势的变化，那么他更强调个人集权，强调个人崇拜，更强调党的角色，党对各个工作的绝对领导。那么他说的东南西北中都是要听党的话等等。那么这是越来越强调这一方面。嗯，
包括要求所有的律师事务所都建立党支部，甚至在一些国有企业、民营企业也要求建立党支部等等。那这方面的就是举措已经越来越多了，从2013、14年之后。那么，中国共产党司法传统的第二个方面是司法的泛化，实际上就是司法它的非程序化，对这个法院角色的认识，就是他把法院当做一个公检法的一部分，当做中国共产党通过政法部门来实现它的目标的一部分。那么他并没有去把法院当做一个独立的、中立的、具有职业性和专业性的这样一个法律职业。那么，在1949年2月的时候，中共他发出的指示，实际上就废除了国民党的六法全书。那么，国民党的司法制度就是被彻底割裂了。那么到1952年、1953年的司法改革运动，也是进一步的让中国共产党的这个司法和过去国民党的司法制度就完全割裂开来。那么他强调，甚至有过这个公检法五机关，就是政法五机关的提法。那么这个就是包括了公检法司和民政局。那么在后来更多的提法是公检法司，也就是包括了公安、检察院、法院加上司法行政部门，就是司法局。那么比公检法司更常用的说法就是公检法。那么还有后来呢，有一些学者认为，所谓的这个司法机关、司法机构不应该包括公安局，而只是检察院和法院。嗯，但是更多的提法还是就是公检法并列，把他们当作司法机关。那么在后来到90年代之后，有一些学者提出，法院它是特殊的，它和检察院的性质、它的角色、它的功能是完全不一样的。那么它才是司法机关，而检察院它不属于司法机关。那么中国的这个检察院制度受到前苏联检察院制度的巨大的影响。那么它实际上是享有一部分司法权。那么这也就是让法院的这种特殊性，它作为一个裁判机关的特殊性得到了侵蚀。在1950年代，有一个最高法院的副院长贾乾，他曾经提到过法院特殊论，就是强调法院它的这个角色是和公安和检察院不一样的，那么他就受到了非常严厉的批判。在90年之后呢，有更多的学者开始讨论这种司法权的概念，讨论司法权的特殊性，也就是法院它在公检法这样一个结构当中，它应该具有特殊的地位，它应该是具有一个中心的地位。那么这种讨论，它就越来越让学者有了一个共识，就是法院才是司法机关。但是从整个就在学术界越来越多的人认同这样的看法，但是在整个的司法实践当中，还是一个就是司法泛化的传统，就是公检法的传统。在过去曾经有过这个议长带三长、议长带三员的做法，尤其是在严打期间，中国有过历次的严打，以这个1983年的严打，最为臭名昭著。那么，议长带三长就是公安局长、检察院的检察长和法院的院长啊，这三个人来分片来包干就是分别负责一些案件，一个人来行使三个人的职权。那么议员带三员也是一样。那么这种就是对程序的一个完全的藐视。那么我们在学习中国法律的时候，也经常会提到中国的法律它是重实体轻程序。那么这个当然并不完全是
从共产党开始的，在几千年中国的历史上都有这样一种轻视程序的观念和做法。那么，但是共产党它的司法制度又大大的强化了这个就是对程序的淡化，也是一种这个程序虚无主义。在严打的时候，在整个的80年代之前，司法它是作为党的一个驯服工具，那么它也服从历次的政治运动，所以就是中国司法它的工具化和运动化。而另外一个更具有共产党特色的司法传统，就是它强调群众路线。比较知名的这个马戏舞审判方式，我们知道中国有一个这个几乎家喻户晓的故事，刘巧儿也讲的就是马戏舞审判方式，就是歌颂这样一个审判方式。那么当然它有它这个革命战争那个时代的这个需要，他把这个群众路线，这是这个马锡武后来当了最高法院副院长，他把群众路线归纳为5种表现形式，一个是就地审判，第二个是巡回审判，第三个是公审制，第四个是人民陪审制，第5个是调解工作。那么在1949年之后，官方的这个宣传里边，他对国民党的那种审判方式是大加批判，就是实际上就是我们今天所见到的任何一个国家正常的审判方式，都是坐堂问案，法官要被动来就是接受案件，来看双方控辩双方他们或者是原告被告双方他们的辩论，然后要看证据。这样的话就是一种坐堂问案式的审判方式。那么国民党对这个是共产党对国民党的这样的这个审判方式是非常的反感，认为这是脱离了群众等等，所以他强调的是群众路线，在正反、在反右等等这种群众运动的时候，它有各种各样的人民公审公判大会、公审大会等等。有的时候呢，就是完全没有法官，没有这个审判员，是由这个人民群众，当然是被共产党被当局所操控的那个人民群众，他来进行审判，然后让大家来喊口号，让大家来直接的控诉，最后就有人在上面问要不要判死刑，然后大家一致的去回应说要判死刑，然后就地的就判处死刑，然后就会这个，然后游戏就是进行游街示众，然后枪决，这是公审公判。那么再有一个呢，就是共产党的这个中心工作的传统。那么战争和革命，它需要非常强有力的群众动员，它也需要权力集中，所以这种党国体制，它就形成了这样一个运动式的治理模式。所以中国的这种集权体制，它和纳粹和苏联不太一样的地方，也是它的这种运动式的治理、群众动员式的集权体制。他强调的这个就是中心工作，就是每一个阶段它有一个最重要的、最核心的工作重点。那么这个中心工作它是不断的变来变去。那么一旦有一个中心工作，它的每一个阶段都有中心工作，那么所有的机关，包括政法机关，包括法院，包括律师、检察院，所有的部门、所有的行业都要为这个中心工作服务。所以整个中国共产党它的这个司法历史，一直到1980年代之前，法院的工作是完全围绕中心工作的，比如说正反，比如说贯彻婚姻法，比如说土改、三反、五反、反右大跃进等等。那么法院就是要围绕这些中心工作，来为中心工作服务，来为党的这样一个工作目标服务。
这是1951年最高人民法院院长沈钧儒他说，我们人民司法工作必须与当前的政治中心任务与群众运动相结合，在各种中心任务与运动中，各地领导机关应把司法工作组织进去，注意运用这一武器，使中心工作做得更好等等。那么还有一个传统就是中国司法的行政化和地方化，它的司法管辖权的这个范围和行政划分是完全重合的。这下面这个地图是中国的这个行政划分，我们知道有省、有市、有县，然后它的这个法院的设置也就是完全和这个重合的。比如说吉林省。它的这个最高人民吉林省的这个法院高级人民法院的管辖范围和吉林省的范围当然就是一样的。然后吉林市、长春市，然后下边的区、下边的县等等，就是行政划分和司法管辖权的划分是完全重合的。还有呢，它的人事的任命和财政的来源主要由地方政府来控制，也就是说，一个地方政府当然是通过共产党来控制了法院的法官任命以及财政的来源。那么这样的话，法院想要不听政府的话也都不可能。还有就是地方保护主义。另外呢，就是司法的官僚化。法官被分成12级，法官的晋升、法官的管理等等，和其他官员的晋升管理是没有任何区别。这在中国这样一个党国体制下也是很自然就形成的。在理想的状态下，在理论上，这个法官和控方、辩方的关系应该是这样的：法官他是一个独立的、中立的，那么他和控方和辩方的关系是完全相等的。而这个控方和辩方，他们两者也要通过一系列的这个制度安排，让他们这个权利，让他们的角色能够相等或者是对等。但在这里我们看到美国的这个法庭的布置，在中间上边这当然是法官，然后呢，在法官的对面是控方和辩方，检察官，控方律师，然后这边是被告和辩方律师，他们坐在同一张桌子上。有的时候我们分不清谁是律师，谁是被告，就是那些杀人犯嫌疑人，他们穿着西装笔挺的，然后坐在那儿，我们也分不出哪个是律师，哪个是被告人。然后在这左边是陪审团，如果有的话，那么后边是旁听席，这是美国法院的一个布置。但在中国呢，因为它的这个公检法模式，它和这是完全不一样的。先是公安局，它来对案件进行侦查，然后进行拘留，然后检察院他批准逮捕，然后审查起诉，到了法院，然后他认为应该起诉的话，然后就把案件移送到法院，然后由法院来审判。然后整个的这个公检法，那么它的权利是完全高于辩护方的，高于这个被告和辩护律师的。这是中国刑事诉讼法所规定的一种中国刑事司法制度的模式。那么比较有特色的就是它的这个流水作业，所以公检法被认为是流水线上的这个三个这种机构，那么通过一系列的接力合作和相互配合来打击犯罪和惩罚犯罪。那么刑事司法它的这个目的，它最重要的目的就是打击犯罪和惩罚犯罪。虽然它也提到保护被告人、犯罪嫌疑人的权利，保护一些程序的这个公正，但是呢，相对于打击犯罪来说，那些都是次要的。
嗯，所以在整个这个审判之前的那个过程当中，它缺少司法审查，比如说公安局它的侦查、它的这个扣押、它的刑事拘留等等，包括检察院的这个批准逮捕，所有的这些东西。就是辩方，就是犯罪嫌疑人，他都没有权利进行这个就是起诉，没有权利要求法院对这个进行司法审查。整个的公安阶段，检察院的阶段，法院基本上没有办法去介入，它就缺乏一个中立的司法审查。那么在审判过程当中，因为中国它没有司法独立，所以它的这种判决功能也完全被削弱，就是律师的这个功能没有办法发挥，而这个在就是法院背后，在这个法官背后，也有很多的其他的力量、其他的部门、其他的人员能够干涉、影响最后的判决结果。这是中国刑事司法的这个流水作业。我们看到它的法院的布置，中国法院的布置，这是刑事案件，和美国和西方是非常非常不一样的。即使不考虑陪审团的那个位置，它的这种在法庭上的位置的安排，它所反映出来的问题也是非常非常严重、非常具有典型性的。当然，在上边是法官，然后书记员，在法官的右手是检察院，也就是控方。那么在法官的左手是辩护律师。那么我在中国做辩护律师就永远是坐在这边的位置，就是照片右边的这个位置。而和所有这些人没有坐在一起的，就是被告。那么我们看到，第一，被告他没有和辩护律师坐在一起，形成一个辩方和检察官进行对抗。第二呢，就是这个被告他就是孤零零的坐在这儿，就整个的好像法官、检察官和律师都是针对他的。第三呢，在相当长的时间里边，这个被告人被要求穿上看守所的那个黄马甲，所以这也是违背就是无罪推定的原则，因为他看起来就像是一个罪犯。被告穿的这种橙色的马甲或者黄色的马甲等等，因为在中国几乎所有的刑事被告在开庭的时候，在开庭之前都是被关在看守所里，那么被批准取保候审的案件极其罕见。那么这种黄马甲还有戴着手铐，有的呢也重刑犯戴着脚镣，就是他在开庭被审判的时候穿的这样的黄马甲，看守所的这种马甲，然后戴着手铐。戴着脚镣，有的一些人，那么这后边是这个法警，那么这完全就给人一种先入之见，认为这些人就是犯罪，就是坏人。